嗨，大家好！你们还记得上次的课程吗？狐狸猫和小树蛙成功找到高科技眼镜后，带回警局作为未来破案的工具之一。而今天，警察局正全力在找寻一只失踪的小狗。在数学破案小组待命的狐狸猫和小树蛙也分配到了任务，是要将三只警犬追踪小狗足迹的成果绘制到地图的坐标平面上。第一只警犬追踪的路线是方程式 2x-y=4 解的图形。上一次课程学过，二元一次方程式解的图形会是一条直线。那要先找出两组解，先代入 x=0， 则0-y=4得到 y=-4， 再来代入 y=0，则2x-0=4得到 x=2。将解写成数对，画到坐标平面上就是一个点，0-4和20。最后将两点连线，方程式2x-y=4的解的图形画好了。还没结束，警长吩咐我们要将直线通过的象限涂色。通过的有第一象限、第三象限，还有第四象限，这样就行啦。等等，狐狸猫，你看错指令了。警长写的是方程式-x+2y=4。真的？那我们就当作再练习一次吧。第一步骤，先找出两组解，代入 x=0， 则0+2y=4，得到 y=2。再来代入 y=0， 则-x+0=4，得到 x=-4。第二步骤，把02和-40这两个点画到坐标平面上，然后连线起来。这条直线没通过哪个象限呢？答案选 D， 有通过第一象限、第二象限，还有第三象限，所以没通过第四象限哦。完成第一个指令了，再来是方程式3x=12。这在坐标平面上的图形也会是直线吗？画画看就知道了。先化简3x=12，将等号两边同除以3，得到 x=4。既然 x 一定等于4，那么随意找两个点，4-4和4-4，画到坐标平面上之后连线，可以发现它是一条铅垂线呢。通过第一象限和第四象限。看来方程式x=a 的图形不仅是一条直线，而且是垂直于 x 轴的铅垂线。新学一课呢。那大家发现了吗？方程式x=0解的图形就是什么轴呢？答案选 B，x=0解的图形就是 Y 轴。剩最后一只警犬的追踪线索了，指令是方程式-5y=10。我知道，先化简-5y=10，将等号两边同除以-5，得到 y=-2。再来，只要找到两个点，就可以画出直线了。那我决定画下4-2和-4-2这两个点，然后连线。这一次原来会画出水平线，通过第三象限和第四象限。看来方程式 y=a 的图形不仅是一条直线，而且是垂直于 y 轴的水平线呢。这样说来，方程式y=0的解的图形就是 X 轴。没错没错，我们可以跟警长交差了，相信很快就能找到小狗。回顾一下刚刚的课程，
第一只警犬追踪的路线是方程式负 x 加二 y 等于四的图形。这是狐狸猫和小树蛙画出的直线，通过第一象限、第二象限还有第三象限。第二只警犬追踪的路线是方程式三 x 等于十二的图形。这是狐狸猫和小树蛙画出的直线，是一条铅垂线，通过第一象限和第四象限。第三只警犬追踪的路线是方程式负五 y 等于十的图形，画出的直线长这样，是一条水平线，通过第三象限和第四象限。将这三条路线都画在图上，会发现形成一个三角形的地带。看来失踪的小狗就在这附近了。派出搜索队之后，果然不到一天就找到目标，真是可喜可贺。最后总结重点，在坐标平面上描绘二元一次方程式图形的步骤，先找出二元一次方程式的两组不同的解，再描出两组解在坐标平面上所对应的点，最后两点相连的直线就是此方程式的图形。另外，方程式 x 等于 a 的图形不仅是一条直线，而且是垂直于 x 轴的铅垂线，而方程式 y 等于 a 的图形不仅是一条直线，而且是垂直于 y 轴的水平线。恭喜大家完成今天的课程，数学破案小组等你下次一起来破案，拜拜。